果在宪政条件下，人们在争论的是什么呢？就是争论的是大政府好还是小政府好，是吧？也就是说是社会民主型的政府好呢，权力大责任也大的政府好呢，还是权力小责任也小的政府好，是吧？但是这个我刚才讲了，这两个都要最好是不可能的，是吧？既要马儿跑又要马儿不吃草是不可能的。但是大家想想，相反的状态可能不可能呢？也就是说，这个马它不是供人骑的，而是骑在人的头上的，是吧？它山珍海味它都要吃，但它就不跑，或者也不是就不跑，它跑一步你要感谢，它不跑你也奈何它不得，是吧？像这样的状况可能不可能呢？是吧？有人说根本不可能，这里我要讲，我觉得受西方训练的学者有个最大的问题，就是他们根本不考虑这种问题的，是吧？他们只考虑什么福利国家和自由放任的好坏，是吧？他们从来，如果你要一问，你看我们自由不够，他肯定就会说那是因为福利太高，是吧？然后你说哎呀我们福利不足，他肯定会说那就是新自由主义造成的，是吧？由于你自由太多了，所以你福利就不足了。他根本就从来就没有人去考虑这个自由和福利双不足的问题的，是吧？那么我也不能埋怨他们，是吧？但是因为他们的确没有面临这个问题，是吧？但我们中国人不能不看这些，是吧？所以啊，我这里说啊，从体制上来讲，有一种相反的状况，就是最坏政府是可能的，但是它不可遇，也就是说我们改革的目标就是这个东西。那么大家知道，如果在这样的一种状况下，你就不能讲大小政府了，是吧？因为在这种条件下，它有个最大的问题就是权责不对应，是吧？你讲大政府，那很有可能你讲的是扩大它的权力，是吧？但是也有可能你讲的是追问他的责任。你讲他的小政府也是一样，有些人讲小政府意在限制政府权力，有些人讲小政府意在推卸政府责任，是吧？比如我们搞市场经济要讲小政府，是吧？那么我们搞改革最一开始就流行到现在还流行的一个说法叫做不找市长找市场。什么叫不找市长找市场啊？就是让老百姓不要找市长的麻烦，是吧？为市长推卸责任，是吧？说你看这个搞计划经济你政府多累啊，什么柴米油盐你都要管，现在搞市场经济好了，是吧？老百姓那就自生自灭了，是吧？那么你就老百姓不能找你了，但是你可以找老百姓，是吧？你可以找老百姓要税，但是老百姓不能找你要福利，那这个政府多好当啊，是吧？所以我这里要讲啊，那个西方国家你不管它经济发展水平高低，是吧？它有个共同的特征，就是政府都非常之穷，是吧？那个财务陷阱非常之严重。但是中国就正好相反，是吧？左派帮他征税，右派帮他减福利，是吧？而且是吧？这个左派一上台就说我们要收更多的钱，是吧？但他怎么花钱我们是管不着的，是吧？右派一上台就说老百姓应该那个不找市长找市场，是吧？你都应该不要政府负责，是吧？那么如果是这样的，所以政府的腰包就越来越鼓，是吧？而老百姓的消费率就越来越低，是吧？而且老实说，在全球化背景下，这两种东西还很容易就互补起来了，是吧？中国这么低的消费率正好需要别人来透支我们，是吧？于是就出现了我刚才讲的这，我不讲我不接着讲了，是吧？那么这么一来就导致啊，在这种体制下我们要讲的改革啊，实际上它要解决的问题不是社会民主政府好还是古典自由好的问题，是吧？实际上也就是说不是西方的左右派争论的这种传统问题，而是什么问题呢？而是在最好政府和最坏政府间找到一个平衡。讲得简单一点，就是这匹马要骑在我们的头上，它既要吃山珍海味，它又可以不跑，是吧？那么我们就希望它，是吧？既要要求它多跑一点，又要要求它少吃一点，是吧？而且这里我要讲，在统治者和被统治者建立一种契约关系以前，双方的一种讨价还价的最重要的机制就是，是吧？用既要马儿跑，又要马儿不吃草来面对一个既要吃山珍海味又不跑的马，是吧？那么我们看到的这种
这种博弈啊，它就不是这个社会民主和古典自由之间的博弈，是吧？而是啊，这个既要对政府的权力加以限制，又要对政府的责任加以追问，和相反的一种做法，是吧？既要给政府推卸责任，又要为政府增加权力，是吧？像这样的一种对峙，这是中国现在的现实问题。因此啊，在中国，你无论是左派还是右派，你都有两种当法，是吧？就是说，假如你是个左派，你主张大政府，是吧？那么你可以当一个皇上很喜欢的左派，就是你为他扩大权力；你也可以当一个皇上很不喜欢的左派，那就是你老要追问他的责任，是吧？那么你同样，你当右派也可以当两种右派，是吧？你可以当一种皇上喜欢的右派，就是老为他推卸责任，是吧？就是我刚才讲的，皇上其实他什么责任都不需要管，是吧？皇上可以我们中国真的有这样的学者，非常标榜，非常表扬那个万历皇帝，是吧？他可以二十几年不上朝的，是吧？你看他真的是最不管事的政府，是最好的政府了，是吧？那个，但是他尽管二十几年不上朝，大家知道万历皇帝横征暴敛是天下第一的，是吧？那个什么矿监税史搞得那个骚扰天下，是吧？这一点他们就说，是吧？所以我说啊，你在中国要当一个左派，你可以当一个问责的左派，但是你也可以当一个扩权的左派，是吧？你在中国当右派，你可以当一个限权的右派，当然也可以当一个为统治者推卸责任的右派，是吧？但是我这里要讲，由于我刚才讲的这个道理，实际上在宪政条在走向宪政的过程中啊，实际上这两种压力都是需要的。而任何一个宪政国家，这里我要讲，是吧，作为一种一般的状况，我认为这不是哪一个国家的特色，是吧？实际上这两种压力都在起作用。